新攻略资格赛第三轮会不会是最后一轮呢？当然可能，除非他一提就挂，否则这是最后一轮。哎，来了，第一个提示，请看，又是部首。哎，不要急嘛，交叉比对有第二个，交叉比好来不及了，你按了就要讲。好啊，眼部。眼部答对没有？他如果是那么容易的话，就不会当题目了。第二个提示再看，懂了没？赵小婷，提示你应该抢到的。对啊，我们家男生只有两个人，来，所以答案是 B。笔呀，不是念笔，那吃那个不，那笔是要连笔，笔是要连洗连笔写的。上面这个是就是下面那个就对了啦，鹿的下面那个嘛，对不对？是对的，最下面正。是不是这个部首呢？哎，还是错了。毁了你！你们绝对想不到。力呢？往下看。来，第三个提示，请看。懂了吧？哦，对了吧？是我的吧？来，李志伟。那该不会就是鹿吧？是鹿。哦。他就是鹿吗？是不是？李志伟，来，请就位。李志伟同学，世新大学广电系毕业，请出示他的整个攻略赛提醒。他的第二套哦，他来两次，上两次哦，不得了。小六康轩国语，那你的孩子是小四是吧？小四，但我老大已经有念国一哦，所以出个小六是应该的。对。小三的英语，康轩英语；小四翰林数学，小二翰林闽南语，小还他有小一的题目啊，南一的生活，小三翰林健康体育，小五翰林艺术人文，小六翰林的自然。你有小一的题目，你一看我就觉得就这假鬼假怪这个题目。对啊，所以这个绝对不单纯。对对对，你要以为他软柿子好欺负。没错，那我们就选中间的好了。中间是吧？小三的英文。小三的英文，因为我儿子现在要升小四嘛，所以我看他英文都考100分，题目都还蛮简单。小三康轩英文，请处理。英文句子当中，什么 umbrella is this？ 请问这个空格应该要填入哪一个单字才正确 ？A who， B whose， C whose。我的答案是 C。C， 请锁定。你现在示范什么叫不假思索是吧？对，因为剩3分钟啊，很快啊。你冷静，你冷静，我知道，我知道。你有思考过吗？因为这很简单啦。哎呦。对啊。Who's 它的所有格受词哎。对。那动词 is 也有哎。对，但是。Is this 谁的雨伞？这是谁的雨伞？对 ，Is this？ 那所以前面的所有格不是 Who's 啊？因为不会是 Who 啊。对，我说不是 B 啊。谁的 umbrella？ 但是因为 whose 是它已经是一个代名词了，因为有 umbrella， 所以不太会是 whose 啊。应该，而且是对的吧？反正不会是 A 就对了。当然不是 A， 当然不是 A。whose 啊？应该是 B。报告志伟哥。应该是 B 啊。Who 逗点 S 是 Who is umbrella？ 不是不是，我恍神了，我选错 whose， 不是 whose， 发音念错，对不起对不起。我想说后面有个 is this 已经有了一个动词，为什么还要有一个动词呢？没有我 who whose come on S 就是 who is 的缩写。是 B 啦，我瞎眼了，我讲错，对不起，发音也不标准。我知道学历，我刚刚一度以为想说啊，学长我好卑微，我怎么这么简单的英文都不知道呢？我想说我错在哪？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我真的发音错误，太紧张了。可是这一集播出去，应该不会影响到什么吧？会。你完了，你完了，狄志伟。我是要念 whose， 我念错了。好，这个答案呢就写 whose，W H O S。那因为呢，我们在这个里头呢说到了 umbrella， 它是一个名词，所以它其实呢前面啊，当然就是要用 whose， 是用这个所有格。那其实呢，刚刚啊，狄志伟大哥呢，他就是因为这个音一样，所以就误选了我们的第三个 whose， 它是 who is， 所以它是有两个动词是错误的哦，所以一定要特别注意啦，就是千万不要这样子粗心大意了。好丢脸。好。
恭喜你贡献出第四个资格，来，请就位。全民新攻略模范生招募中，加入会员让你有锻炼筹码的机会。在社会走跳，总要有一两个益智题目放口袋里面，聚会聊天破冰都是很好的帮手。不要再考虑了，按下订阅的频道，加上小铃铛，全民新攻略，赶快来订阅哦。